亲爱的父老乡亲，大家好，我长空啊。今天被我发现一个很漂亮的一个深潭哦，溪流深潭，准备下竿看一下有没有鱼。太漂亮了，这地方水质是清澈见底的，哈哈。对面那里是一个老钓位来的，刚才我没找到路，然后我就涉水过来搭了个钓台。那边是进水口，我刚好是在进水口旁边一点点，看着感觉挺深的，哈，真的很清澈这个水，你看，1米都能见底，好凉这水，哦。今天我是开了一根3.6米的，没想象中这么深，大把节1.2米，加浮漂40厘米的话，1.6米左右。我看着这个水感觉好深啊，结果这么浅。来开一份饵料，今天饵料还是蓝记青春版加这个南极磷虾拉，5:5。很舒服，在这种地方钓鱼。打点老坛田鼠玉米，这种地方小鱼肯定很多，玉米比较大颗，小鱼搬不走，就可以持续的把鱼留住。一切准备就绪了，该说不说，泡在水里钓鱼还是蛮舒服的，凉凉冰冰的。今天主线用了个1.2的，子线是0.8 6号绣，短子线，因为我今天要钓跑铅的。今天这份饵料开的有点干，不过也还行。哇，这什么鱼？这鱼一看就感觉好吃的样子。马口，小鱼还是挺多的。哎，我靠，什么鱼？这条有手感，大土灵，我靠！哇，这么大个土灵，我靠！这条小河沟不简单，不简单呢。这条不错。我爽啊！我靠，这条稍微小一点点。完了，我感觉我爱上这个地方了。这皮毛没得说，哇靠！有点小爆发，这条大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该死，这就是钓鱼佬的快乐吗？
相当不错。没得说，没得说，长空非常满意。这条是个大家伙，哇，好有力啊！我去，哦，搭桥了，太有力了，这条，爽。这条大，下去就来，我去，还有什么自行车啊？差点跑了。今天全村人吃鱼。可以，可以。哦，哦，痛快呀！这个土灵4两都有了。哇，哇！今天钓了有4个多小时，收竿了，肚子有点饿了。哇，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还算不错，不算特别多，因为小鱼很多，也不算特别好钓，还可以嘛，个头中等还可以，不错了。这鱼挺漂亮的，好水出好鱼吧，哈，回家了。在鱼库里看，感觉不多，倒出来数量还是相当不错的，个头还可以啊，这个头我去，漂亮，可以了，非常满意了今天，哈。